有困难的民众以艺术工作者的身份来到台湾，所受到不公平的对待，互雇主叫去做田，佮甲人扣薪水，这移工向台南市政府申诉，所拢无受到重视。针对着这款的情形呢，这监察院对台南市政府也佮劳动部提出纠正。两个庆爱的白领移工，伫2年多前以技术工作者的身份来到台湾，不过做工课期间，雇主唔但无予因基本的薪水，甚至要求因去种田、捡回收，互庆爱的移工落座做人口买卖被害人。这件代志伫咧去年4月份，互劳工团体开记者会也出来。可以表演非洲鼓啊、跳舞啊，就是他们的文化，所以他们以为来台湾可以做这样的表演，就没想到就去了农场去清理垃圾啊，然后撒农药啊。针对这个案件，监察委员启动调查，发现2个庆阿移工当时有向台南劳工局申诉，不过劳工局并无甲真相调查清楚，对台南市政府提出纠正。的确，在台南市政府在查这件案件，特别他们收到了1955的这样的一个肯雅移工的申诉案件的时候，那这个劳检人员居然是用一般的案件来做查处。除了台南市政府监察院嘛对劳动部提出纠正，认为劳动部无确实说相关的法规来保障白领移工的权利，互雇主有认证的机会。监察院指出，目前台湾拢总有3000多名移工，拢是以技术工课身份来到台湾的。监察院要求劳动部和文化部爱斗阵修正相关的法令，来确保白领移工的权利。记者狄阿双、柯敏哲台北报道。